注意看！渔民在大海里潜水捕捞时，意外撞见了一幕极其罕见的场景。镜头中，当渔民在捕捞海胆时，发现不远处的礁石旁有一群长着人脸的生物。眼前的画面让他惊得说不出话。这群模样怪异的不明生物正恶狠狠地盯着他，还发出可怕的叫声，脑袋的样子透着吓人的诡异。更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，渔民的同伴在前方也拍到了另一群奇特生物，它们长着小鸟般的身子，脸上却带着人的五官，同样发出怪诞的叫声。这离奇的景象连经验老道的渔民都吓得直发抖。有人认得这两种奇怪的生物，知道它们究竟是什么。